把大蒜和雪梨放入锅中蒸一蒸，那真是太好了。首先把清洗干净的大蒜用刀拍碎，拍好之后直接放入碗中，再放入切好的雪梨和冰糖，倒入清水，用勺子搅拌均匀，然后放在蒸屉上，盖上锅盖，上气蒸30分钟。时间到了，打开盖子，一股香气扑鼻而来，用勺子搅拌均匀，稍微晾一下就可以喝了。